最近，亚洲有了一个新消息。4月26号，美国国务卿在美国国会上宣布，日本将参加6月在西班牙马德里召开的北约峰会。这无疑是一个重磅炸弹。日本作为一个亚洲国家，与北约八竿子打不着，为什么能去参加北约峰会？这个问题其实很简单，表现太突出了。在对乌问题上，日本一直都紧跟在美国和北约的身后，虽然不是北约国家，但属于是与北约深化合作的友好国家。而且在不久前的北约外长会上，还邀请了日本、韩国、澳大利亚和新西兰作为亚洲合作伙伴，所以日本这次能参加北约峰会，好像也在情理之中。就算是北约之后将势力扩展到亚洲，将日本拉入伙也不是没有可能。如果日本处理好与周边国家的关系，就可以符合加入北约的条件。而且日本一旦加入北约，可以明显增强北约的军事力量和在世界上的军事部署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日本的军事实力到底有多强？二战之后，日本作为战败国，军事实力的发展受到了极大的限制，但日本一直没有放弃扩大自己军事实力的打算。发展到现在也有了一定的成果。根据全球火力指数提供的数据，2022年日本的军事实力排在全球第5，比欧洲的英法更强，在亚洲地区也超过了韩国。只是在二战过后，日本禁止征召军队，其国防力量叫做自卫队，由陆上自卫队、海上自卫队、航空自卫队3个部门组成。不过虽然在名义上不是军事组织，但实际上的功能还是等同于其他国家的军队。与前4名动辄上百万的军事规模，日本的军队规模其实并不大，总计不到25万，其中陆军在15万左右，空军和海军则是在5万左右。军事实力之所以能排在第5，靠的就是武器装备极其精良，这点就取决于背后有着强大的国力支撑。根据和平宪法要求，日本只能拥有一支规模较小的军队，同时要求军费开支不能超过 GDP 的1%。但是日本经济总量大，所以军费总量一直排在世界前10，这才有经济去扩充力量。我们首先来看看陆军。日本的国土面积狭长，陆军的规模不用过大，只要可以在北海道地区拦住俄罗斯的陆上军队就可以。日本也确实是这样做的。空自和海自的发展就要优先于陆自，但陆自的规模是海陆空3军中规模最大的。其主战坦克主要以74式、90式、10式3种为主，总数量近千，装甲车将近1000辆，各型作战飞机500架，其中90型主战坦克是可以能与勒克莱尔坦克媲美的全球最昂贵坦克，为当今世界上的一流坦克。而且相比较坦克数量几百的德法，日本的陆自实力可以说很强，并且日本陆自在今年还成立了新部队电子作战队，负责运用网络电子战系统，平时收集、分析和评估电磁波情报，一旦出现突发事态，就负责让敌方使用电波的活动陷入瘫痪。目前全国共约180人，在2023年会对电子作战部队进行大幅度强化。只是日本禁止实施征兵制，以维持常备兵员的关系，加上没有实际性的外敌威胁，造成年轻人较以往缺乏从军意愿。陆上自卫队官兵的年龄在现今正面临高龄化的窘境。不过作为一个海岛国家，日本最强的还是其海自，只考虑海上，俄罗斯甚至未必是日本的对手。在获得组建海上自卫队的许可之后，日本就开始着手设计制造先进的驱逐舰，主要以反潜防空为主。奇风、太刀锋级驱逐舰相继诞生。到80年代，又着手打造了4艘金刚级、2艘爱宕级宙斯盾战舰，前者满载接近9500吨，搭载相控阵雷达和宙斯盾防空系统，垂直发射单元可填装90发防空导弹，简直就是阿利伯克级驱逐舰的翻版。先不管它的国产化程度有多高，至少确保了日本的防空安全。本来日本还想发展航母，奈何美国不同意，没办法，只能退而次之发展准航母，先后建造了日向级、出云级等4艘平直甲板直升机航母，同样能够运载直升机、垂直起降战斗机。4艘直升机航母就能搭载60到80架舰载机。除此之外，还有2艘朝日级、4艘秋月级驱逐舰和2艘摩耶级宙斯盾驱逐舰，而且还在以每年2艘的速度建造了满载5500吨的30 FFM 型护卫舰，其海军实力可以说是逐年上升。在今年4月份的时候，日本海上自卫队悄然下水了最新一级护卫舰，
最上级的第2艘熊野号。该护卫舰以反潜和扫雷作战为主，其配备的扫雷系统中首次采用了 OQQ-11反水雷声呐，加上水上无人探测器结合方式来实现反水雷任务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2020年的时候，美国国务院就已经批准了一笔向日本出口 F-35战斗机的大合同，总规模达到了105架之多，其中有63架交付给日本航空自卫队的 F-35A 战斗机，剩下的42架则是交付给海上自卫队的 F-35B 战斗机，很明显就是为出云级航空母舰准备的。如果算上此前日本购买的该战机，那么日本航空自卫队以及海上自卫队总服役的 F-35战机数量就接近150架，这一数字只比生产商美国自己装备的少。一艘出云级航空母舰在改造完成之后，可以携带12架 F-35B。日本买的这些 F-35B 刚好够组建3个半中队，2个中队常驻航母上1个半中队的战机处于保养维护和日常训练状态，而且 F-35B 的作战范围达到了935公里，可外挂武器装备和副油箱，而且 F-35B 在美国海军那就是王牌武器。直升机航母在装备 F-35B 之后，摇身一变就成为了轻型航母。如果不算核武器的话，日本的海军并不比法国逊色。了解完海字，我们再来看看空字。日本的空字则是以美制装备为主，大量换装了 F-15J 和 F-2，后者就是日本版的 F-16战斗机，其主力也就是美军的 F-35A。2013年的时候，日本就从美国订购了42架 F-35A 战斗机，加上2020年购买的 F-35A， 数量已经达到了上百架，足以保卫日本的空域。而且 EP-3 反潜机、E-2C 预警机等多型号战机也是一个不缺。不过作为一个海岛国家，空军也有快速支援和运输战车的需要，所以运输机也不能少。这点就不得不提日本自己的 C-1 中型运输机，日本川崎重工业公司研制的双发中型战术运输机，具有在日本列岛内不中途加油飞到全国各地的续航能力，具有全天候性能和空投、空降和短距起落能力等，算得上是日本空自开始突破条框约束的信号之一。空重23吨，最大起飞重量45吨，正常载重8吨，最大载重12吨，或60名士兵或45名伞兵，可以轻松胜任搭载陆自装备的榴弹炮、吉普车等运输工具的任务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只是无论是空自还是海自都被限制了进攻能力，对此日本自然不甘心，于是就开始自己研发。目前日本自卫队现在装备的反舰导弹而言，比较先进的型号里包括了12式反舰导弹、ASM-3 式反舰导弹，其中日本的12式反舰导弹为一款日本陆上自卫队使用的陆基亚音速反舰巡航导弹，其可以看成是之前日本88式反舰导弹的升级版本。它采用惯性加 GPS 加末段主动雷达制导的制导体系，配备一个高爆战斗部，射程最大为200公里左右。而 ASM-3 式反舰导弹则是一种采用冲压发动机的超音速反舰巡航导弹，其采用了主动雷达加被动雷达的复合末制导体系，配备有一个200公斤左右重量的半穿甲战斗部，射程最远可达400公里左右，并具备一定的机动突防能力。同时，日本 ASM-3 式反舰导弹还是一款既能通过其航空自卫队 F-2 战机发射，也可以通过其海上自卫队各类主战舰艇发射的多平台使用反舰导弹。这些反舰导弹虽然性能放在世界范围内并不算最强，但也足够满足其此前专守防卫的实际需求了。除此之外，日本还基于12式反舰导弹开发了一种新的可空射的亚音速反舰巡航导弹，初始版本的射程为900公里。未来还能进一步将射程提高至1500公里的水平。总体来说，日本自卫队摆在明面上的军事实力已经非常可观了，但实际的军事实力其实还没有来到顶峰。如果再配合日本强大的工业实力以及国家经济底蕴，那么这支军队的战斗力还会再上升一个层次。之所以没有大肆发展，最大的原因就是因为美国对它的限制，要不然把排名第4的印度拉下马还是很轻松的。虽然印度军队规模更大，但是国防工业水平是硬伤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各位认为日本的军事实力如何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，下期见。